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麻烦你帮我点个小赞吧，关注订阅一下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我的一个邻居是做医生的，邻居告诉我，咳嗽的时候，我们用大蒜搭一物煮水喝，能够润肺又止咳。主要的一点就是一杯不到3毛钱。真的是经济实惠，效果惊人。如果不明白的朋友们，真的是太可惜啦。那么跟着视频了解一下详细的制作方法。这个天气太寒冷啦，很多人比较容易感冒咳嗽，如果稍微不注意，就会引起咳嗽痰多的情况。一不小心感冒，那么就会一直咳嗽，一直咳嗽，而且咳嗽老是不好。去看了医生，医生开了一点药方，但是呢，还是没有见好的。邻居路过我家，听到孩子老是咳嗽，告诉我说，大蒜这样煮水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、治疗咳嗽的，而且能够增强抵抗能力，真的是很好。喝了2次就有效果，第二天就不咳嗽啦。我们先准备1颗大蒜，大蒜可以杀菌消炎，大蒜中含有的硫化物具有强大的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对于多种的菌群、球菌、真菌、病毒有非常好的抑制、消灭的作用，而且能够预防肿瘤、癌症。大蒜中的锌元素能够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繁殖，而且能够预防感冒，并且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蜡素，对于病原菌、寄生虫都有非常好的消灭作用，能够起到预防感冒，还能够抗疲劳。大蒜是含有维生素 B 的食物，维生素 B1 与大蒜所含的大蒜素结合到一起，有非常好的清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的。大蒜不需要太多，准备3到5颗即可。再准备适量的生姜，生姜用紫姜，这个紫姜没有那么的辣。生姜我们不需要去掉外皮，因为生姜果皮呢会有很多的营养，果皮是温性，果肉是凉性，一起吃综合口感。民间有一句俗语这样说的，早上吃3片生姜胜过喝参汤，每天吃生姜不劳医生开药方的。生姜可以温中散寒，体质虚寒的人可以吃生姜的，用来醋泡生姜，每天吃几片醋泡生姜，能够有收敛的作用，把生姜温阳散寒的作用充分的发挥出来。生姜能够抗氧化，预防癌症，因为生姜含有的姜辣素是天然的抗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防止人体的细胞癌变。吃生姜的第2个好处，可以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痰多。吃生姜第3个好处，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里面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乳菌能够恢复和改善血液的循环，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生姜可以防止动脉粥样硬化、脂质沉积，降低心脏病。吃生姜第4个好处，可以增强免疫系统。生姜富含的抗氧化剂姜纳素有助于增强人体的免疫能力，可以防止多种的疾病，能够帮助减轻压力。生姜可以解压的，能够缓解紧张情绪效果，而且生姜还能够促进胃部的消化。生姜不仅能够促进消化的食物、吸收食物，还能够缓解过多饮食导致的腹胀。萝卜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它的营养价值、药腻儿比较高的。很多朋友们知道，白萝卜有通气、润肠的作用，适量的食用白萝卜可以缓解胃胀，能够促进排便，而且白萝卜含有的维生素 C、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特别重要的一点，白萝卜能够清热化痰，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能力，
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，我们这个时候吃白萝卜可以起到特别好的预防作用。白萝卜中含有的维生素 C、微量元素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，提高抗病的能力。白萝卜煮水有非常好的止咳化痰的作用的。我们用白萝卜煮水可以使痰咳更快的减轻。白萝卜不需要太多，准备大约50克。再来准备梨，我用的是雪梨，梨的味道比较好，而且汁水又多。冬天天气干燥又寒冷，我们可以吃梨。梨甜中带酸，而且营养丰富，含有多种的维生素、纤维素，既能够生吃，也可以煮汤、煮粥喝。梨能够清热镇静、化痰止咳、润肠通便。梨性凉，并能够清热镇静，经常吃梨能够使血压恢复正常，改善头晕目眩的症状。梨能够促进食欲，帮助消化，可以利尿通便，能够高热时补充水分和营养。梨微甘，性凉，入肺，胃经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所以吃梨可以缓解对肺结核、支气管炎、咽喉病、食呼吸道感染、声音沙哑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梨属于寒性的水果，味甘中略带点酸味儿，可以清内热、清除上火，具有清心除烦的作用。吃梨可以改善内热所致的烦渴、咳痰等等的症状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。煮好我们就可以喝，不需要放糖的，因为雪梨有甜味儿。这样煮好的天然茶水我们要经常喝，特别是咳嗽的时候，能够缓解咳嗽、缓解嗓子干的情况，真的是非常的不错的，效果很好，而且效果立竿见影。如果朋友们需要的话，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